哎呦我的妈！这是什么？是饺子啊！对，今天专门做了你喜欢吃的饺子，我就吃点昨天吃的面条，配点榨菜，好吧？他碗里全是鸡腿啊！哎，等一下，每次都是我先吃，这次换你先吃，这个饺子给你，我吃这个剩下的面条吧。你不是喜欢吃饺子吗？今天我不想吃饺子，这专门给你煮的，你吃吧，你吃，赶紧吃。那我真的吃了呀。吃啊！碗底肯定很多鸡腿，连条盖都盖不住。哎呀，你的指甲不上，帮我拿一杯啊！这个脚太干了。来，快点，吃那么慢。有人快点吃那么慢。我这肚子都已经饿扁了。快了，快了！我得快点吃完，马上要露馅了。哎，你知道，我知道，赶紧把这里收拾一下，我先去休息一下啊。下去，赶紧赶紧赶紧！啊，终于走了，我来吃我的鸡腿喽！肉哎，怎么全是骨头？又被套了！哎呦我的妈！趁玲姐还没来，抓紧时间把鸡腿藏起来。这糟老头子又在搞事情，居然还给我放芥末。总你还想跟我玩套路？有芥末的还是留给你自己吃吧。玲姐，吃饭了，来了，今天只有一个鸡腿给你吃啊，你这么好，只剩一个了，给你吃，你吃吧，给你吃。给你吃。对了，我得假装一下吃到芥末迷惑一下飞哥。今天鸭腿怎么这么辣呀？你不是喜欢吃辣椒吗？我帮你放点辣椒。给我看一下，太辣了。搅一下。你干嘛不吃啊？等一下吃，先喝搅拌出来。你怎么还有鸡腿呀？你不是说只有一个吗？是啊，一人一个呀。
哎呦我的妈！今天姑妈不在家，我们进去做好的。哦，好的，哎，这不有烧鸡呀？那果果，你不是最喜欢吃鸡蛋吧？来，今天这鸡蛋给你吃，烧鸡我帮你吃掉，好吧？那好吧，那你去帮我拿一下腊八蒜来。那把算了。好吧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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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请别治！来，果果，拿把蒜来了。呀，我勺子。你都有烧汁了，你还知道怎么搅拌蒜呢？你等我一下，这个勺你不要吃它，跟我来，我去拿下勺子，好吧？哦，有人哎，果，你都把烧鸡也吃了，就是啊，河南也吃了，我们这里等我吗？